台风，季后狂风像恶魔，疾驰而过雨多多，车船需备迎防患。大树飘摇受折磨。作者是已故的李准谦先生。受神之作，计岁今年起七三，峰回路转各循环，几件坦途能直达，只留美梦在人间。外思所感，伏案贫思莫笑痴，辛勤写作契成诗，意到韶光能益智，无贪清下惜如是。添丑七四高龄已届临，今银留下梦中寻，转折奔忙何所获，不停劳瑞到如今。安道晚景余生又一年，世间何事不牵连，立场正大无思念，看闲富贵等云烟。